终有一天，你会跨过静谧无声的洗墨江，离开群山环抱的旧桃源。你要记得，你的命运悬在刀尖上，而刀尖须得永远向前。你有3尺清风之力，我有3寸长蛇之诀，天衣无缝，合作无间。无辈中人，无愧于天，无愧于地，无愧于己。无论是生是死，我都陪着他。经一场大梦，梦中见满眼山花如飞，如见故人，喜不自胜。